欢迎回到新闻现场。现在有很多人喜欢亲近大自然来出游，尤其对年轻人来说，更爱找的是所谓的野溪秘境。但来看到，根据消防署的统计，近五年以来，消防机关救援溺水的地点，主要又是以溪河地区占据第一。而当看到了齐头水冲来的时候，只剩下不到30秒时间可以逃命。面对大自然隐藏的危机，你不能不了解。民众出游亲近大自然，尤其像这种开放性水域，无论是钓鱼或是溯溪来寻找大自然的美景，都是热门行程。但其中隐藏的危机，你真的了解吗？看天气，看那个就知道。看天气啊，天气发黑的时候，你要赶快往安全的地方走了。有经验的钓客懂得如何避开风险，但一般民众可能就不太了解。日前发生的虎豹潭溺水悲剧，类似意外其实年年在台湾上演。根据消防署的统计，近五年溺水死亡人数每年都在提高，地点则以溪水区域占最高比例。一般我们都会建议说，山上如果有乌云啊这一块的话，你可能就要注意一下，就是说是不是有下雨的迹象。下雨的迹象里面其实有几个可以来看。第一个就是一般水可能就一下子会很急，很急。再来就是可能会深，就是水会深。再来就是水会浑浊。出外旅游真的要做好事前功课，尤其民众寻求刺激，喜欢找秘境，往往以溪水区为主。但野溪水域隐藏暗流，又因环境变迁，天气变化多端，当水流一来，逃命时间所剩不多。我们在齐头水的时候，就你可能只要看到的时候，其实你要反应的时候，就大概就是30秒以内的时间，你就赶快要找避开的点。这样，如果水已经暴涨了，就留在原地，然后等待救，然后往高处的地方去等待一般我们所谓的寻求一些资源的管道。如果万一不小心跌进去的时候被水冲了那你的处理方式就是尽量让你的头部能浮在水面，就有点像我们的仰面漂浮一样头部浮在水面，让你的脚步能往下游走往下游的地方。然后当你在移动的时候，你头部还可以看着前方的一个下游区域有没有障碍物，有障碍物的话，你就可以用脚或是用手把它拨开。红十字会建议到陌生景点可以先和当地人了解区域状况，另外到了溪边也要先观察水流，如果来不及上岸，也可以选择往支流逃命。亲近大自然，除了了解背后风险，也要懂得如何保命，才能开心出游，平安回家。人间卫视郑秉成、陈奕轩台北采访报道。